天北部朋友终于喘口气，不用在湿哒哒上班上课了。今天降雨的范围剩下大台北跟宜花地区有局部短暂雨，台东偶尔有零星降雨。午后在中南部山区有一些零星短暂雨。到了晚上水汽又更少，主要在东北部为主。而温度方面，东北季风持续的影响，各地早晚偏凉。今天清晨最低温出现在宜兰五节只有17度，白天北台湾都是这样湿湿凉凉的状态，一整天大概在20、21度。至于苗栗以南依旧有26到30度，南来北往记得要留意温度变化。小丁，你要提醒大家，明天东北季风会再减弱，高温会明显的回升，水汽偏少，北部有机会见到阳光了。但是到了星期六，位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的低压会来到吕宋岛的附近，它外围的水汽也会移入台湾，所以到时候包含了北部、东半部以及恒春半岛，降雨几率都会提高。到了星期天还会再转凉，最新的天气变化我们会随时带您掌握。先一起来关心今天各地的详细温度预测。基隆、台北、新北还是会下雨的状态，温度是20度到21度。桃园、新竹、苗栗天气又比较好，温度是20度到24度。台中、彰化、南投有机会见到阳光，温度是24度到29度。云林、嘉义、台南就蛮温暖的，温度是25度到29度。高屏地区云量比较多，温度是27度到31度。至于东半部，宜兰还是容易下雨，温度是20度到26度。最后来关心外岛，天气都是多云到晴，温度是19度到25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